今天这场精彩的比赛即将开始，在赛前跟陈佩瑶宣导一下，虽然台湾疫情逐渐的趋缓，但是临近的中国、日本还有南韩仍然传出许多的群聚感染情况，为了维持大家共同努力防疫成果，特别提醒大家，在进场的球迷朋友如果需要离开座位走动，麻烦全程佩戴口罩，同时随时保持社交距离，保护自己也保持别人，感谢大家的配合。好，现在即将展开一局的上半，乐天桃园队首先上打击的是第一棒陈晨威。好，谢谢联盟的宣导。接下来，下面朋友今天进场的非常踊跃，麻烦各位这个掌声化为加油声音，帮我们场上的选手加油，中信加油，兄弟加油，全场一起来，中信加油。